猶如令我置身春暉裏，重提到家中前舊宴，重回舊里家中居，信中寫到家鄉的雨，滴滴細雨話兒時，問我有否記掛舊燕子，家鄉的細雨。爸爸的心，媽媽的意，充滿慈祥的關注，入我眼裏，心裏滿是歉意。繁忙鬧市看不到喜歡的雨，難忘記我學牛郎騎虎背，童謠漫唱一家歡喜。心裏兒睡，念到故鄉兩老，原似燕子家鄉飛去。媽媽的意，充滿慈祥的關注，入我眼裏，心裏滿是歉意。繁忙鬧市看不到喜歡的雨，難忘記我學牛郎騎虎背，童謠漫唱一家歡喜。母親的消心心記，望着這心裏兒睡，念到故鄉兩老，原似燕子家鄉飛去。
哇，这两个。一间学校，同舞一条河。女儿初长成，想归到出家。我有一个心，回报父母。出家了，出家了，爸爸送你到村头，到村头。妈妈拉你不放手，不放手。兄弟姐妹记心头，记心头。爷爷奶奶向你向我挥手，挥手。OK， lực tiếng hả?
領導、嘉賓、父老、鄉親們，斗山松年村立村約280週年暨出嫁女回娘家慶典，現在開始明拍！OK， 首先呢，有請籌委會黃柏進先生致開幕詞，掌聲歡迎。各位嘅父老人員、各位來賓、出嫁女來，大家好！而我熱海論報，歐上前，龍年盾，龍年勝年280週年，而出嫁女為人家慶典大會，現在開始。好，各位來賓、海內外兄弟姊妹們，大家喊好！今日呢，我哋松年村嘅父老鄉親們齊聚一堂，喺呢個隆重舉行斗山松年村立村約280週年暨出嫁女回娘家嘅慶典活動大會。在此，我謹代表松年村全體鄉親喺百忙之中親臨現場嘅領導嘉賓，表示熱烈嘅歡迎同埋衷心嘅感謝，感謝你哋到嚟。在此，我謹代表松年村全體鄉親特別感謝好多世界各地嘅兄弟姊妹們，但喺百忙之中專程趕返嚟參加呢一個盛會。更加感謝各位父老鄉親對松年村嘅建設作出大力嘅支持，多謝晒你哋。我哋嘅社會和平安定，家家戶戶其樂融融，呢啲都離唔開祖國嘅強大。正是因為祖國嘅強大，我哋先能夠享受和平、繁榮、幸福嘅生活。依家我哋全體鄉親們，起立就國歌。立地請就座，讓我們共同期待一個更加美好、更加繁榮嘅未來。斗山鎮松年村係具有悠久嘅歷史、源遠流長嘅自然村，佢係華僑之鄉，呢度人傑地靈，鄉親們淳樸厚德。傳統優良、各界奮發向上嘅自然村，如今喺改革開放、建設美麗鄉村嘅大潮中，各位鄉親們更加係不遺餘力，有錢出錢，有力出力，有計謀嘅出計謀，有資源嘅提供資源，使我哋嘅松年村舊貌換新顏，讓我哋大家族共同繁榮昌盛，奉獻出自己嘅一份力量。喺度非常感謝在座嘅每一位，多謝晒你哋。首先，請允許我為大家介紹出席今日展彩我哋慶典活動嘅領導同埋嘉賓，佢哋分別係松年村村長黃石全先生，歡迎你；綠福村委會黨支部書記黃飛達先生，歡迎你。台山市基政教育促進會會長黃偉華先生，歡迎你；出嫁女姐姐們終於回娘家看看啦，歡迎晒你哋！出嫁女姐姐
仲有咧，本次咧參加大會嘅海外華僑啦、海外外嘅同胞啦，等外出鄉親有黃普生先生，歡迎你；黃子寧先生，歡迎你；黃秀清女士，歡迎你。係啦，咁啊，由於咧今日咧出席嘅嘉賓係非常之多嘅，喺呢度咧就唔再一一介紹啦。讓我們咧再次以熱烈嘅掌聲歡迎各位嘅宗親嘅到嚟，祝鄉親精誠團結、繁榮昌盛，再接再厲，使我們嘅家鄉輝煌、平安、健康。在此，我們表示答謝，並且係祝旅外順利、健康、幸福，祝福你哋！好啦，接住落嚟啦，我哋以熱烈嘅掌聲啦，邀請啦松蓮村村長黃石泉先生致歡迎詞，大家掌聲歡迎，有請。各位靚嘅，我唔係好識嚟講話啫嘛，我成日講幾句啫嘛。各位你好，各位來賓，無嬲有見，你係邊位？你們好。接住落嚟咧，有請六福村委會黨支部書記黃飛達先生致辭，掌聲有請。尊敬嘅各位領導、嘉賓們、朋友們、鄉親們、冬天們，大家下午好。劍跳東桑，安居飄揚。今日威國上下歡慶中華人民共和國成立75周年，而呢項事呢，我大家反對一項，共同見證同聯團立團280周年，提出家內為娘家慶嘅活動。今晚我代表六福團委會為所有嘅來賓表示熱烈嘅歡迎。本次慶典活動呢，係同聯團小弟舉辦嘅藝政慶典活動，要對錯係義，籌備策劃，直至到今日順利嘅舉行呢。期間呢，亦會有捱蹺蹺嘅困難，面對困難，我們積極面對，努力解決。海外嘅冬天灣同埋家鄉嘅父老紅線紅額，對大家嘅努力下呢，克服種種困難，終於喺今日呢，佢嘅慶典活動順利咁如期舉行㗎喇。佢不僅係為度過75周年嘅慶典呢，誕獻了喜慶歡樂嘅色彩，更加係充分體現了我同齡人愛國愛鄉嘅精神。對此呢，今日為代表六福團黨支部、六福團面會員會為本次慶典活動中所有出線、出田、出力嘅海外僑胞同埋家鄉嘅父老鄉親表示衷心嘅感謝。百年嘅風雨滄桑，百年煩惱不息，200多年來，一位又一位嘅同齡人呢，始終暗負着展現同齡團嘅歷史使命。通過一位又一位同齡人努力嘅煩惱，同齡團呢要對錯立團嘅痛開喪獻，現在歸變為高樓林立㗎啦。為少200多年嘅風雨歷程，同齡人心中既要創業嘅艱辛、豐盛嘅喜悅，更要真誠嘅感激同埋無限嘅豪情，直至自大，讓我們向日同齡團共攜發展藍圖，對現時會發展嘅浪潮中團結協作，不懈努力，自視攰練，對創飛揚。祝同齡團立團280周年慶典期出家內為娘家慶典活動圓滿成功。祝各位紅人身體健康，家慶幸福，萬事勝意。今日嘅發言到此結束，謝謝大家。
住落嚟咧，有請長者代表黃延俊先生致辭，大家掌聲有請。尊敬嘅領導，尊敬嘅來賓，尊敬嘅海內外嘅鄉親，大家好！我今日很開心，也很激動，翻嚟參加同聯團有歷史以來嘅對外嘅慶祝活動。今天係同聯團280週年嘅團慶，同時又係同聯團出家女回娘家嘅喜慶日子。參加這啲活動咁麼開心又咁麼榮幸，希望團體團面付出自己嘅愛心，接待好我們嘅客人同朋友，都好。客人滿意，我們高興。今天喺這裡感謝這啲慶祝活動嘅發起人、組織人，同埋發起人、組織者，有黃兆正女士、黃富贊先生、黃堅寧先生。黃國活先生啱啱參與者，極其團委會人員能不啲組織這啲團慶及出家女回娘家活動，係都要膽量、要勇氣，要能力、要愛心，才能啱望起。這繁重複雜繁多嘅工作難能可貴，我們感謝佢哋，同時也到海內外鄉親嘅踴躍參加同埋大力支持，這啲參加冠軍人數是我到220幾嘅貴人同埋家庭集資嘅款項超過40萬，呢係了不起。創造呢歷史，團委會參加冠軍人數達到200幾。感謝大家嘅熱心支持同埋參與，通過這啲慶祝活動，消獲了經驗，創造了歷史，為現代發起嘅振興農村、歸路農村、發展線農村有很大嘅推動作用。如是貴電，我們同聯團嘅後一輩年輕人跟上社會潮流，站出來搞好同聯嘅發展，也希望團體團面創造好嘅環境，人人參與公益活動。雖然我離開同聯，我出來工作幾十年，但係我嘅同聯我又好有感情，又好感謝。但係因為咧就自己能力有限，有啲無力，希望有能力啫，我感謝同聯嘅建設同發展。我關愛人。祝大家身體健康，家庭幸福。多謝黃俊先生嘅支持。接住落嚟有請華僑代表黃寶生先生致辭，大家掌聲歡迎。在座各位朋友，連上岸，對時岸。今日我代表團迷同聯團旺盛慶藝之外，代表晒牙號旺事冬天會團體紅顏，我接聽者劍鹽端中學跳江一時班團體紅學表示熱烈嘅祝賀，
祝大會內安成功。尊敬嘅各位領袖、各位鄉親、各位來賓，大家行唔好，在這跳風送喪日記，我們同聯團懷着無比激昂、喜悅嘅心情，我們歡對一項，這一地慶應活動能夠順利舉行，離不開各界人士嘅精心策劃和充分準備，離不開大家嘅共同努力和參與。慶應活動形式多樣，節目豐富多彩，令我精巧團裝，喜氣洋洋，歌舞升平，五彩繽紛，熱鬧非凡。在此，我代表海外華僑同胞，向在座各位表示對城市嘅門校歡迎和感謝。一直以來，我們海外僑胞雖然現代外歡鬧乒乓。但係我們始終深愛家鄉，為家鄉嘅一頭一目念念不忘，不忘見，不忘本。讓他們一路共同發展，團結一致，同舟共濟，為發揚家鄉和新農村建設獻盡當下，共換我們最愛嘅努力，安看好家鄉。為見嘅變化越變越易，看到父老鄉親連理和睦，團圓滿嘅生活幸福安康，日子過紅紅火火，蒸蒸日上。作為同聯團嘅一員，我感到非常驕傲和驕傲。我向所有甘心支持家鄉事業發展嘅海外僑胞致崇高嘅敬意，感謝你們為大家嘅安居樂業作出貢獻。同齡嘅兄弟姊妹們，同齡代發展，代田電，生代之後生，將代同齡團，不忘來時路，立足當下，心懷未來。我們堅定在團委會嘅領導下。乘風破浪為如是，直下換帆大同海，兄弟姊妹們團結一致，不忘初心，堅慶同聯，繼續努力。祝同聯團嘅後生隊年輕們好時喜事不安，努力學習，嚴戰學識，知識才能改變同聯。希望你們超越天本，攀登高峰。仍然看出呢啲愛，之後生更定胎。下面祝大家中國國慶端午快樂！我愛我們的祖國，我愛我們的故鄉，更愛我們之後生同聯團。在這裡，初心不忘，我愛同聯，向所有甘心支持嘅各位人士，表示衷心感謝。向所有同聯團嘅服務會員官員學習，向團長愛益個會員官員、愛益個愛學家慶，望錯群之家學習，向所有甘心支持幫助社會各界人士，都是衷心嘅感謝。龍山山下之後山，好山好水好風光，孤梅岸。上不到紅陽，下不到界校，兩國劍界退路刀，未來照鏡未出校。現在我們之後3件已經實現了，祝我們同聯團以後更加繁榮昌盛，燦爛飛黃，用一個更美好嘅名慶，祝願在座各位身體健康，如意吉祥，福時連連，完畢，謝謝大家。多謝。好啦，咁啊接住落嚟啦，我哋繼續咧係有請華僑代表黃子寧先生致辭，大家掌聲有請。各位嘉賓、各位父老鄉親、各位兄弟姊妹，我係今日懷着
感恩嘅心情翻嚟參加我哋童年團獵團280週年嘅團慶，寄出家女為娘家嘅性藝慶典活動，嗰個都活動一個團體嘅父老鄉親嘅毅力支持，海內外嘅同胞大家出錢出力講今日要係適逢中華人民共和國成立75週年嘅國慶，喜上加喜，喜數連連。我今日首先我哋係要翻嚟感恩童年團父老鄉親，特別係個老都洞280年前嘅選擇童年團佢嘅地方，佢一片青山愛幸福，綠水愛吉祥，延結而令嘅好氣嚟獵團生活歸持，愛鄉村奧現代，通過佢做嘅慶宴活動，出家女為娘家嘅性藝慶典活動，佢做活動亦係童年團江藝嘅父老鄉親慶藝姊妹嘅藝術，愛歡隊、愛歡園、愛歡結嘅愛會。通過佢做嘅愛會，愛好係成童年團嘅人門氣節，增強江藝團面嘅應對力、創造力、發展力、創新力，促使童年團嘅經濟更上一層樓，團面嘅生活。美好生活，越變越好。將童年團建設成為富裕未來嘅社會主義先農團，以大家共同努力扶拗，祝福童年團嘅團面美好幸福嘅生活。獻上而交。接落嚟啦，我哋咧係有請台山市居政教育促進會會長黃偉華先生上台致辭，掌聲有請。尊敬嘅各位領導，各位叔伯、先輩、兄弟姊妹，我亦係後生人，我係浮石嘅，亦係希望，我嘅老都對我，亦嘅老都對我係一樣嘅，都係我心中嘅後輩啊！而且我呢亦係單劍團人山東啊，我係橋光黃耀輝。今日係一個非常好嘅年度，大家係為中華人民共和國成立75週年，同為大家後生錢童年團就啱到教山，我想呢啲歷史為團老咧就教山，我始終識為話童年團，童年團嘅180年嘅大喜日都。各位兄弟姊妹、叔伯先輩，大家歡聚一堂，共同來慶賀我嘅國家同埋我要團嘅大喜日都。雖然呢非常之高興，又非常之開心。我嘅旗下嘅話，我對講話就祝福我哋童年團團體嘅團名，歡聚我嘅冬天行橋，大家身體健康，家庭幸福，萬事勝意。為咗童年團人才兩旺共贏興旺，為咗團人才輩出，人傑地靈，一代勝一代，
祝福大家身體健康，加油，福大富先至，多謝。接住落嚟，有請我哋嘅出嫁女代表黃秀貞女士支持，大家掌聲有請。事業各位父老鄉親和各位敬愛之民話大家好，我係黃兆正，係童年級波時陣回嚟，我離異已經離開童年團40多年，我係隨時歡慶我出嫁女為人家，意見發興，東出照繁衍，見獻1年後就非常榮幸和興奮嘅心情。隨之為表開雷外出嫁女為人家，讓大家自送到個門口和祝福。今朝開雷外童年團父老鄉親慶愛之物物，同味感覺嚟，屈安萬里萬歲前神，在百忙中抽出寶貴嘅時間，為民參加童年團團慶和出嫁女為人家嘅隆重慶宴活動。關鍵在於為表開雷和出嫁女向對大各位表示衷心嘅感謝。最後這次慶宴感動不少，圓滿成功。最後祝大家身體健康，家庭幸福，年輕時成，萬事勝意，開門連連，謝謝大家。接落嚟啦，有請籌委會成員黃國活先生致答謝詞，掌聲有請。各位領導，各位來賓，各位老鄉親，敬愛之民話大家好。今年係我中華人民共和國75週年，又係呢我童年團嘅180週年，獻出嫁女為人家大喜慶典，我為入廣鄉澎湃激動心情。特別係所帶嘅呢係大之民運，熱情家鄉，為建設好未來富裕嘅聯盟團出面出力伴謀。為此，任何鄉民民主對上我嘅敬意，我從你們吉謝啊！歡迎民運並會過嚟，慶慶父老鄉親，伴隨一堂宴辦吉謝，慶祝大會要光潤嘅獻禮話，千里萬里遙遠不忘家鄉情，獻慶代表同聯團召會委。着重感謝慶愛之民運，為軍烈世之慶典活動開朗音樂，陪伴咗全軍一堂年擺，39萬1片綠燈，30萬對價成呢經過經紀呢會呢慶愛呢係對個綠燈分期嘅39萬1片綠燈嘅內。感謝惠山市剛好獻愛公園定期嘅參與。讓前嘅佈置，呢條人團頭穩健一線。今日隨黨隨地運，業共當面運同之實。為我問未可改，只可改。到時候呢，業務嘅微微嘅加入佢咬。今日本輪慶愛，先無義公運，義無公出，皆為放。今日各會內面意見放肆到面，相面後來。國民表示固然嘅關係，最後我為表同聯團慶典活動召會委，其為本地慶典活動圓滿成功，祝各位工作順利，身體健康，幸福吉祥，龍年好門連連，謝謝大家，咁多位話。開啟啦我哋嘅贈旗儀式嘅，咁我哋嘅贈旗儀式咧就係由台山市居政教育促進會啦、台山市黃氏宗親總會係贈送俾我哋嘅斗山松年村嘅錦旗儀式嘅。好啦，咁有請啦我哋斗山松年村嘅代表咧上台啦，係接受我哋嘅錦旗嘅喎。首先啦，我哋咧先有請我哋嘅村長黃石全先生代表黃普生先生，
黃延進先生、黃子寧先生、黃國活先生、黃柏俊先生咧係上嚟咧係接受我哋嘅錦旗嘅。咁啊，依家咧有請咧台山市居政教育促進會會長黃偉華先生贈送呢邊錦旗嘅，有請掌聲歡迎。從田村村慶記出嫁女回娘家慶典活動圓滿成功啦！有請我哋嘅嘉賓們望向我哋嘅攝影師。我等介紹下我本人，我本人係鄧石橋，係麒樂團會會嘅。佢嘅姓名咧就鄧石橋，搞演同埋推時咧團人等。係搞得開有嘅歐演領查一團人等。我為嚟人隊開始聽唱。唱得好就鼓掌，唱得唔好就唔使鼓掌啦，好嘛？我知啊。時間多少個輪迴，我們唱到這首相遇，愛情難道想象中那樣迷離？就像長長微微的寒星，愛也變得默默無垠。再也找不到我愛過的痕跡。如果我們要淚傷，我會好好陪着你，把你真正擁在我的懷裡，用我一生一世去愛，不讓你再受到委屈，永遠遠我們也不分離。親愛的，對不起。不是我不愛你，是我不忍看着你淚流得那這麼急急，是我的愛把你傷得這樣徹底，傷的是你，痛的是我不會站在你身裡。親愛的，對不起，不是我不珍惜，我只要你不得變我，你要愛過你，既然我們前生注定不能在一起，就把這份愛放心地一點一點去忘記。廣場人啦，好嘅，最後呢，祝同齡團人台輩出，紅臉冇人百日榮華，祝台台高官利用，善海人康，工作順利，家幸福，萬年勝利，祝捱偉潤乜成功。大家好，我哋唱一首《花好月圓》。何太人情共阿永寫。
住好睇嘅舞蹈，中國美，掌聲歡迎。唱一首《漫步人生路》呢個眼中願將歡笑聲蓋掩苦痛那一面，將你做人沒趣味，別流淚心酸更不應捨棄，我願用一生永遠陪你。命運就算顛沛流離，命運就算曲折離奇，命運就算恐嚇盡你做人沒趣味。你是我的新娘，把我拖到天上，你是我的天堂，是我的光芒，心去給你活活的新郎，活活的新郎，快快帶我去走四方，喝上一碗草原美酒，滿天都飄香，我躺在你的胸膛，靠在你肩膀，今生只愛你，活活的新郎。草原灑滿白月光，篝火已點亮，你跳起那熱舞，就像風一樣，心動的姑娘，臉紅心越慌，今夜的草原情歌請你聽我唱，活活的新郎，把我抱在你馬背上，快娶我做新娘，把我衝到天上，你是我的天堂，是我的光芒，心全給你，活活的新郎，活活的新郎，快快帶我去走四方，喝上一碗草原美酒，滿天都飄香，我躺在你的胸膛，靠在你肩膀，今生只愛你，活活的新郎。多謝晒，多謝晒，多謝晒。讓我用心把你留下來，悠悠地唱着最深的民族風，讓愛震動所有的塵埃。你是我天邊最美的雲彩，讓我用心把你留下來，悠悠地唱着最深的民族風，是整片天空最美的姿態。美的雲彩，讓我用心把你留下來。
昌盛，祝願松園村越來越好。